嗨，你哋好，我係 Alice，感謝主耶穌基督再次嘅帶領同埋鼓勵我哋，每一日都係團結咁走向神嘅身邊。喺美國嘅 Wendy's 係藉着聖靈充滿，再次收到神嘅信息。喺8月21號2015年下晝1:28，Wendy's 收到呢一段嘅信息，我將佢翻譯成為中文同埋廣東話，希望有更多嘅人聽到主嘅說話。女兒，寫下我的話給有眼可見和有耳可聽的人。我漂亮和極好完美的創造物，我耶和華全能的上帝要告訴你，我將要強行使人跪下，因我的憤怒即將來臨。我有強大說服的權力，我的孩子，不要以為我不能。我希望你們全屬於我，可是你還沒有來到我面前。未來無論如何，時間一秒一秒地過，當黑夜來臨時，無人能繼續工作。你明白嗎，我的孩子？從你未出世之時，你已經擁有神的印證。我知道誰是屬於我，或誰不屬我。我希望我所創造的都甘心情願地歸屬於我，但是，不是全部都願意。我不會失掉一頭屬於我的羔羊。我知道這些事情對我的孩子來說是難以理解的。在天地創造那刻，我天父已經交託屬於我的羊群。你永遠也不會領悟我，你永遠也弄不明白我，你永遠無法用你的智商理解我的道和真理。當地球開始運作時，已經有無數難以理解神秘的事物，就如亞當開始。我忠誠信實的人，當你與我同在，我了解你們的一切。在那時，你會明白一切的真相，你會驚嚇和詫異主所賜你的一切，因罪已經被主帶走。很快，在地球上所有的事物將會被破壞。當平安被邪惡驅走的時候，我會掌管一切，一切都在我手裏。我會安慰剩餘的人，他們會看到一些超自然的事。從古至今，從來沒有這樣的事發生過。我的新娘，順從我的人，我答應你。我答應你，這些事你是無法想像得到。所有嘅事我已經安排了，不會再延遲。我愛你，我真正和即將成為我孩子的人。你全能的上帝耶